这里，历史与现实的界限变得模糊，诗与远方的距离被无限缩短，每一处风景都成为一段故事，每一次回眸都成为心灵的一次深刻触动。一进天光，星辰凝梦之所，深蓝藏匿着跨越暗夜的光点。自古以来，如同断章重组的记忆，心系的碎片再次交织，诉说无声的诗句。湖中的每一滴水都是时间与空间的凝聚，这些微小的存在与过往的星辰息息相通。波纹不只是风的触动，它们是时间流转的低语，是万物本质的对话。反射的光不仅仅承载着光的性质，它编织时间，用光速书写存在的故事。水面的光斑是时空的折射，是岁月的回声。每一缕光线在水的抚触下变得温柔而迷离。这一刻，西湖不仅是自然的风景，它是时间的容器，是无声的叙述者，让每一个静观的心灵与历史对话，与宇宙交流。时间不言，但这湖光山色中却告知我们一切。西湖的面纱透明又迷离，反射出天空的高原。这蓝色的深邃里，云朵轻盈，漂浮不定。晨曦初破，湖面上的光碎了又合，合了又碎，犹如切割了时间的镜子，波纹轻轻摇曳，荡起一圈又一圈。每一圈都是时空的回响，都是过去与未来的对话。水草在水下轻轻摇摆，长长的筋在流动中编织着湖底的秘密。刚刚说好给你的一个字，三头炮太好出来了，太好了。我老是急啊，对，最好他不理你，不理你。